哎呀，不要说，吓我一跳！这丝瓜都不是我们的，你在这干嘛？我们说吃不完，专门摘几个回去。你这个是个大头菇，准备摘回去，你想怎么吃？我想吃丝瓜肉末粉。哎呦，德胖，你给我做呗。你这家伙，好，给你安排。德胖，德胖。哎，给你们几个丝瓜，那你摘点去，俺都留着给他做整的呗。你哪一边是我公妈摘的？你公妈摘的呗。嗯，我今天你先给我丝瓜弄个粉啊。啊。嘿嘿嘿。德胖，回来削皮。好。小心手哎。好。轻一点哦，不要肉给你刮掉了。不费劲。放纸条，玩具。把你爸爸给叫来啊！好，我来。好。小嫂，水开了。好，来了。别老呀，不好意思，大众的都两个不。哎，大伯啊，这还找到一个老丝瓜。哎，那我过来送你啊。你递给这猫送我。哎，递给这猫送我。里面还有纸嘞。有。不可以。啊，可以了。哇，我怕我们吃了你们不够吃。不会，还会哦，你看有这么多，买干净了。后面不能重面了啊！你给我们找点儿的吧，干么活呀？对呀、啊。还好，不然顶多被杀个面面糊。好不好吃？可以可以、啊，第一次吃你做的，啊，和小一比还是差的一丢丢，点点一丢丢。